公关机，到时候是这样子的，这边有显示屏，还有一个遥控器，然后把盒子打开，然后线从这个盒子里面挂起来，这里现在没有夹子，这个是插电的线。然后里面有一个挂钩挂衣服的，现在大家试一下，用电风的，可以调节时间，这是60分钟，120、120分钟，可以调节时间，还有自带信号，然后遥控器，很方便的操作。然后它关掉，关机后大概有通常会延迟3-4秒，再停掉。